你知道为什么那么多人来找我维修减震吗？这位从广州天河区过来的车主开着保时捷曼卡，行驶在乡村道路上，突遇急速的摩托车，为了避让，打了一把方向，车轮撞到了马路牙子上面，减震泄气，再也起不来了。好在车主是经常刷到我们维修减震的视频，知道我们是广州有名的减震维修厂，有专业的设备，有良好的维修环境，还有亲民的价格。在主页联系我们后，确定好方案就开过来了。曾看着同星空，閒聊吹風，看日出多心動。曾每日前一起，傻傻講起，能愛到下世紀。怎麼你俘虜？最後將修復好的扣押件組裝起來，就修復完了。給我們的維修小哥點個讚吧！這樣的維修，我們只需要3位數一條，你覺得合理嗎？